家好，这里是东莞的商场，有很多大叔呢都在这里蹭空调，因为这里很凉快。大家好啊，我是小钟啊。最近这段时间呀，东莞的天气非常的热，屋里也待不住，然后呢，就在这商场里面很凉快。这个坐了一天了，玩手机发呆，有工作呀，劝大家还是好好的工作。现在什么都不容易，特别底层人，有个工作就不要挑了。现在工价是非常的低，工作挑人还不好找，底层生活非常的艰难。我这个每天我都休息不好。呀，不知道明天该怎么办。我在这待一天了，一天都没吃饭了。还剩两个馒头，还剩两个馒头凑合一下垫一垫。一天都没吃饭了。今天起的晚了一点儿，今天没赶上去那个雨花斋吃。雨花斋到我住的地方好几公里，你去的晚，过了12点，人家都关门了。好饿。好吃，很甜。饿了吃什么都好吃。这馒头很甜。我给你们尝一尝，你们知不知道我给你们吃了啊？跟面包差不多，吃起来跟面包差不多。大家要努力啊，要学我呀。虽然这每天也没有收入，没有工作，我要学我只能啃馒头啊。千万不要学我。我告诉各位人，这免费的空调真是好，这里也老凉快了。公司房里待不住，公司房里真的太热了。一天开风扇都没用，我还省会找地方了。好饿。不错，我吃完了馒头吧。